可以辅助减肥的食物有哪些？饮食减重呢，我们不是说不吃不喝，而且我也很反对这种用单纯的节食，或者说，我少吃一顿饭，或者我完全的不吃晚餐等等的这种方法呢，来进行减重。那么饮食减重呢，大家问有哪些食物能够帮助我减重？其实这些食物呢，并不太多，但是也有，我们推荐一些，比如说我们常吃的一些蔬菜。低热量、膳食纤维比较高啊，大家可以多摄入一些。尤其像我们常吃的这些黄瓜呀、各种绿叶蔬菜呀、西兰花呀、卷心菜呀等等的这些。第二类呢，就是菌类的食物啊，比如说香菇、木耳这些食物呢，它们的是属于高蛋白、低脂肪的优质食物。那么也建议大家在减重的过程中可以摄入，而且它能量非常的低。第三类呢，食物就是粗粮类的食物。大家在减重的过程中呢，不要单单的去摄入一些很精细的食物，可以选择一些粗粮类，比如说燕麦、山药、南瓜、红薯等等的这些食物啊，吃一些粗粮的米饭呀，或者粗粮的馒头等等，这些呢可以帮助我们减重。但是呢，这里要给大家做个提醒。我们的减重的原理是我们的摄入量去小于消耗量，这个时候消耗的较多，那么我们就可以达到一个分解脂肪的作用。所以，我们不能因为说这些食物它能够帮助我减重，我就吃大量的这些食物。任何食物它都含有一定的能量啊，吃的过多，摄入过量，一定也可以造成一个能量的过多，那么引起肥胖。所以说，适度的摄入才是更重要的。